在等我朋友的时候，我就开始瞎溜达，溜达到了 OLE， 一进门就是琳琅满目的小蛋糕在向我招手。别急别急，姐姐马上带你们回家。因为等会儿还要吃饭嘛，所以我就象征性的挑了几个，还是比较收敛的。这一盒看上去就很满足。戴上我们这个静音手套，先吃这个巧克力的，摸起来还是冰冰凉凉的。巧克力的我觉得是整盒里的 No.1， 入口就是浓郁醇厚的牛奶可可香气，而且甜度把握的很不错。我觉得这个不愧是招牌，真的很好吃。我吃白玉卷吃的还是不多，之前只在7-Eleven买过。这个它整体就是特别丝滑的，里面的奶油非常多，几乎吃不到蛋糕体的存在。但我觉得它这个外皮真的是特别韧，特别的 Q 弹，感觉稍微会有一点难嚼。再来一个芋泥粒，我还挺想买那个一整盒都是芋泥的，不过我转了一圈没有看到，是不是每家店都有啊？怕它散掉，我直接一口塞。这芋泥的我觉得也很好吃，我感觉芋泥味不是特别浓，但是整体也不是特别的甜，有一股淡淡的豆沙味。我现在可能放的有点久，它有点化了。香草味很浓郁，就像那个和路雪奶昔杯一样。不过没有那么甜，喜欢吃。我觉得白玉卷都是可以的，它都冰着吃都不会特别的齁，整个就是吸奶油的快乐感。不过我就觉得它的外皮有点太短了，有点难嚼。然后我们来尝尝这个奥利奥海盐盒子。我感觉他家那个豆乳盒子是比较招牌，但是我对豆乳不是特别感冒，但我很喜欢奥利奥的，所以我买这个试一试。我这一盒蛋糕体好少，基本全是奶油，有一种狂吸奶油的快乐感。但奶油里面也有奥利奥碎，口感不是特别的轻盈，但是很绵密。我吃的应该是动物奶油，不太腻。它的口味也是偏清淡的，不会说一下子就特别的齁甜，但是在咽下去的那一瞬间，有一点香香甜甜的、咸咸的那种很香的味道。这个蛋糕体就是非常薄的，只有这2层，比较蓬松，弹弹的，但是存在感不高。连着吃一盒应该也不会觉得很腻，现在它只有一点点凉，感觉应该再凉一点，再冰镇一下会更好吃。不好意思，没来得及，晚上就给吃光了。这里我吃的有点自闭，不是因为蛋糕不好吃，是因为我社恐犯了。我在等我朋友解救我。这家店一坐满了人，我只能坐在门口，接受来来往往人群的注目礼，表面波澜不惊，内心慌的一批。给我朋友留几口，然后再吃一个别的。看来这个一打开，这个榴莲的味道也太冲了，我有点不好意思吃。我脑子有泡，我先说了，我华贵道歉，不应该在咖啡店吃有味道的东西。我买了一块，然后把它盖上了，这样它的味道就不会很大。拿出了博尔特的速度，家人们。我不知道它是化了还是怎么样的，它吃起来湿乎乎的，榴莲的味道感觉很正浓，但是吃起来比较淡，像是榴莲奶油。它的蛋糕体也是特别湿润蓬松的，有一点入口即化的感觉，基本上不用咀嚼它就化在嘴里了。但我感觉这个和芝士毫无关系啊，基本上就是淡淡的榴莲味儿，我觉得这个不太好吃。与此同时，它还很齁甜。如果有朋友想尝试这个的话，我劝你慎重。不过呢，基于它这个湿润度，我非常真诚的建议品牌可以尝试做一下面膜，说不定会有更好的效果。还有这个巨大只的法式鸡蛋糕，它和我的脸一样大。对不起，我没有。这个其实是我第2次买的，之前我就很喜欢吃它。我记得之前是一袋里面有2个的，现在它变成1个了，不过也是很沉很有分量的。还是原来的味道。它外面这个面包是微微咸的，比较韧韧的，我感觉有一点像硬欧那种全麦面包，中间夹心巨厚实，除了有这个芝士，还有很多果干，整个吃起来就是甜咸口的。我特别喜欢中间这个陈皮，特别解腻，我觉得。
它中间这个奶酪是比较浓厚的那种，就是吃着可能会腻，但我就特别喜欢这种腻腻的感觉。这个我特别喜欢自己在家慢慢啃，我就意思意思吃几口。这个我在盒马也看到有，但我觉得它那个夹心太少了，不是很实在，还是这个比较划算。剩下的我就回家再吃。来买薯条，天线永动机准备出动，然后来闽滑冰厅吃饭。这是我们刚才买的薯条，然后找不到位置，我们一路端到这儿。薯条、薯饺和地瓜条，这个还挺好吃的。没想到它已经凉了，但还是酥脆的。与此同时，它也不油，在我心里甚至可以超过汉堡王了。整个火候拿捏的恰到好处，实在是解甜腻的一把好手。我感觉真的好好吃，就是一下子激发了我的食欲。正好这会儿我们的漏奶滑上来了，它还是用这种小车车送的，好高级啊，哈哈哈！就喜欢你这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切的时候，它里面的这个肉还是奶呀，短短的，看起来特别解压又有食欲。我一直以为这个是凉的，结果它现在是热的。nice， 我感觉它就是煎的时候裹满了蛋液的，香香的。而且它的外皮有点韧韧的，充满了黄油香气，裹满炼乳以后，一咬下去略微有爆浆的感觉，奶香和咸香交织在一起，那个味道特别惊艳，第一眼美女。我就是感觉它甜味和咸味都比较浓，可能吃多了会有点腻。我觉得你觉得的对。这个真的第一口特别的惊艳，巨好吃。在吃第二口的时候就觉得腻，现在就已经腻住了，我感觉有点腻的想约的感觉了。对不起。这还有一碗车仔面、汤面。它这个面很清淡，但是又比较有味道，就是一种很自然的汤面的感觉。现在来一碗热乎乎的面，就感觉很舒服。这还有一个这个肉，不知道是不是午餐肉，它还挺厚的。它的口感还挺独特的，像是肠里面夹着肉馅的感觉。但是它真的很咸啊，如果你不爱喝水的话，你就多吃这个肠。它这个面虽然是细的，但是吃起来还是比较筋道的，不会糟。泡了这么久也没有泡软。这个蛋应该是煎过之后又泡在里面的，就是很香又嫩嫩的。面汤我又仔细的回想一下，它的汤全是蚝油生菜的味道，我就说怎么那么熟悉呢？菠萝包，注册会员送的，看着它我想起来海绵宝宝的那个屋子。是我吗？救命啊！我真尽力了，结果掰成这个鬼样子。它这个整个就是空心的，一摁它就瘪了，但是掰的时候四处掉渣儿。这里面这个面包还挺粗糙的，我感觉就有点像老式面包。这个酥皮我感觉就像蛋卷搞碎了，然后搁在上面重组一下。我感觉它应该和漏奶滑组个 CP， 既能拯救它的寡淡，也能拯救漏奶滑的腻。这样的事情好吃了很多，这个嘛就是送的，怎么都好吃。由于近期频频在某红色软件刷到流心芝士冰皮月亮蛋糕，那本冰皮月亮公主主动出击，结果您猜怎么着？根本没看着。这个巧克力饼干味的，哇靠，好好吃啊！我觉得是冰皮系列最不甜腻的了。我觉得这个好吃哎，有点像那个香草的，甜度低一点的奥利奥饼干。这个因为它的饼干底挺多的，就显得那个口感比较丰富，它就能把那个奶油中间那个馅儿很好的给支撑起来。一入口就能感觉到它很甜，感觉就是有点工业香精的味道。还有一个是抹茶生巧的，它中间就是很大的一块抹茶生巧。这个其实它蛋糕的抹茶味还是挺浓郁的，有一点点苦苦，但是它中间这个生巧的部分就太甜了，吃起来有点齁甜。我感觉这个冷冻着吃应该效果不错。也不知道是不是我家冰箱不太给力，它粘的就好像严冬夏日宿舍楼下长出来的小情侣。我从一开始就该拿筷子吃的。那本期视频就这样仓促的结束了，大家拜拜。
都看到这儿了，不给个3连吗？